青海争霸，妈妈牌故事扭蛋机。妈妈，我要听故事。好。头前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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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芝麻开门。今天的故事是为了哄孩子，妈妈什么都要会。故事一，从前从前有两个故事，大故事和小故事。去阿海家，去阿海家。两个故事都要去阿海家，他们走到了一座桥前。你应该让我先过。你才应该让我先过。要让吗？不要。哎呀呀，因为没有人要让，所以他们都掉到水里去了。李艾，故事二。为什么 the end？ 因为他们都掉到水里，所以就没有故事啦。那第二个故事，从前从前有两个故事 ，A 故事和 B 故事，他们都想到阿海家讲故事。我先，我先。两个故事走到了桥的前面，要让吗？要让。谁先退后？ B 故事。因为 B 故事让路， A 故事过桥后在那边等 B 故事，两个故事就手牵手去阿海家啦。李恩，耶，我有两个故事可以听了。根据不同选项，每次讲的故事都不一样。